平州市境内一座荒山上，星星点点的光辉不停地晃动。这天晚上，我、爷爷以及母亲去给我去世的奶奶上坟。小远呐，今儿是你奶奶的忌辰，她生前可最疼你了，多给她磕头啊！爷爷，我知道了，我一定给我奶奶磕头。妈，咱们为什么大半夜的给奶奶上坟呢？我妈没回答我。爷爷蹲在奶奶坟前，嘴里嘀嘀咕咕：“老婆子，3年没来看你了，你可别生气啊！你也知道刘家的规矩，死在外面的人呢，是不能受刘家后人祭祀的。”爷爷说完话，忽然一阵刺骨的冷风吹来，我感觉很奇怪，现在是6月份呢，天气很热的，可这阵风吹来，我却不由得缩了缩身子，有些害怕的左右看了看，风吹得我浑身都疼。妈走了过来，将我搂在了怀里，我看着爷爷，小声的说道：“爷爷，我好冷啊，咱回家吧，好不好？”给你奶奶磕头，磕完咱们就回去。听了爷爷的话，我跪在坟头，朝着坟堆3拜9叩。爷爷把剩下的香火全部扔进火堆里，转身就走。小远，我跟着爷爷走在前头，身后突然传来一声呼唤，声音很轻很柔，我以为是我妈叫我呢，回头问：“妈，你叫我干嘛呀？”“啊，妈没叫你啊。”“可我刚才听到有人叫小远呢，好像不是你的声音。”“别说话，看着前面。”小远，柔柔的声音又响了起来，我忍不住好奇呀，往旁边瞄了一眼。哎，爷爷，那有个穿红衣服的女人。嘿，妖孽，竟敢对我孙子下手！刘开府，他本就是该死之人，你护不住他。银翠，赶紧带小远回家。爸，你怎么办？少废话，赶紧带他走。我妈连连点头，走了过来，抱着我就往山下跑。到了山下，一刻也不敢歇，朝家跑去。进了院子，发现满院子都是惨白的纸钱，不停地飘荡。我妈抱着我冲进了屋子，把我放在了床上，然后跑出去关好了门，搬个桌子抵住，然后跑进房间，点燃了煤油灯，被我的样子给吓坏了。我妈痛哭流涕，跪在地上，双手合十：“铁柱，求求你保佑咱们儿子，他不能出事，不然刘家就绝后了。”银翠，开门！听到是爷爷的声音，赶紧出去把门打开，哭着说：“爸，你快去看看小远。”“小远怎么了？”我妈一直哭，说不清楚。能不能有点样子？别就知道哭哭啼啼的，赶紧的把门关好了，他们跟来了。院子里阴风呼啸，吹动的满地纸钱沙沙作响。银翠，去里屋把我箱子拿出来。爷爷喝了一口烈酒，接着吐了我一脸。他搓着双手，搓得发红，然后放在我的小脸上搓了起来。爷爷看到我的脸逐渐恢复了正常，我心里也松了一口气。砰砰砰，窗外虚影飘飘，撞得窗户砰砰作响。爷爷丝毫不受影响，不停地揉搓着我的小脸。“爸，箱子拿来了。爸，小远会不会有事？”他奶奶的，早知道就不带小远上山了，没想到他们就一直在老婆的边上等着，就等着咱们去呢。我妈一脸惨然，大哭了起来。“爸，你一定要救救小远呐！”“哎呦，刘家就这么一后人，我难道还能自断刘家香火啊？这话说的。”爷爷打开箱子，里面摆着2本书，一卷银针和一个黄铜铃铛。当他拿出铃铛，咬破舌尖，一口血喷在铃铛上，铃铛忽然就亮起一道金光。爷爷赶紧把铃铛放在了我的额头上，嘴里念了起来：“三魂七魄，魂归无息，魑魅魍魉，八方来电。”铃铛叮叮作响，金光不停地波动开来。院子里的风停下了，飘飘的影子也消失不见了。爷爷吐了一口气，整个人瘫坐在地上。妈赶紧把爷爷扶了起来，然后询问我的情况。爷爷叹了口气，缓缓地说道：“小远的魂魄不全了，明天我带着他去找人治病，这个家就靠你了。”天刚刚微亮，爷爷背着我出门。我妈在院子里看着远去的背影，默默地流泪。到了村口，正好碰上要去镇里办事的李二牛。这会儿，李二牛看到我爷爷背着我，就询问出什么事了。爷爷就告诉他了，说我生病发烧很严重，要去镇子里治病。当时我浑身发冷啊，身子蜷缩起来，弱弱地说：“爷爷，我好冷啊。”“小远呐，坚持一下啊，看过医生就没事了啊。”经过了1个来小时的颠簸，终于到了镇上。爷爷把我背了起来，转身就走。李二牛突然叫住了他，爷爷回过头去：“二牛，还有什么事吗？”李二牛走了上来，从兜里掏出一张面额50的票子，塞进爷爷手里。“啊，那个刘叔，给小远看病需要钱，我要办货，也没什么闲钱，这50块钱你还收着。”“哎呦，二牛，我怎么能要你钱呢？”“刘叔，你别说这些话，你赶紧带着小远看病去吧，他的情况耽误不了啊。”说完，李二牛就远去了。
爷爷赚着那50块钱，心里是说不出的滋味。在1毛钱能买5颗糖的年代，50块钱算上一笔巨款了，能买不少好东西呢。爷爷微微愣了愣神儿，背着我就去了车站，买了去河西的车票。当时的火车都是绿皮车，速度很慢。平州市距离河西1000多公里，差不多得2天多才能到。到了河西，爷爷花了5毛钱买了2个饼垫肚子，向摊主问清楚了方向，就朝着郊区而去。1个多小时到了山脚下，一刻不停的就上了山。我当时脑袋昏昏沉沉的，对于外界的一切都很模糊，只是知道爷爷抱着我走了几分钟，山路上突然走下一个道士打扮的老者。这老道士看上去60来岁，人很瘦，尖嘴猴腮的八字眉，身上道袍旧的不能再旧了，背着个破布袋子，手里还拿着一根少了一半的白丝拂尘。爷爷想也没想，扑通一声就跪在老道士跟前了。老道士吓了一跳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何故拜我？爷爷说清楚事情原委，磕头祈求，请道长救救我这可怜的孙子吧。老道士朝前走了一步，盯着爷爷问，你说你姓刘，难道是平州刘府之人？爷爷双目含泪，点了点头。老道士微微皱眉，怪在平州刘府10多年前可还威风不已，怎么落魄成这样？爷爷老泪纵横，哎呀，生了个不孝子，惹了大祸了。刘家是倾尽了全力，也才护住我这孙子，可没曾想这才过了几年呢，他们又出手了。哎，跟我上山。老道士说了一句，转身上山。爷爷抱着我，跟着老道士的步子。爷爷本来以为会去山顶道观，然而老道士却带着他到了山腰处的一个破烂不堪的道观。道观牌匾都断掉了，只剩下一个观字，院前长满了杂草，满地狼藉。进了道观，在神像后面搭着一张木板床。老道士恭敬地对着神像拜了3拜，然后叫爷爷把我放下。老道士上前2步，手掌盖在我的头顶，我是感觉一阵炙热的气息钻进身体，很舒服。半晌，老道士吃惊地盯着爷爷，你这孙子丢了1魂2魄，刘开府，你把你孙子情况详细说来。爷爷开始诉说，从我出生那一刻一直到去给奶奶上坟发生的事儿。老道士听了之后直骂我爷爷糊涂。刘开府，你明知道你这孙子见不得阴，你还带着他去祭拜你老伴儿，这不是把他往死路上推吗？我没想到他们会来得这么快。爷爷情绪也低落地说道。老道士叹了口气，哎，你这孙子丢了1魂2魄，没几天好活了，要想他活下去必须补全他的魂魄。你作为刘府之人也清楚其中的难度，何况补全魂魄必须得至亲之人的魂魄方可。爷爷看着老道士，道长，我已经垂暮之年了，全身法力7年之前就已经散尽了，恳请道长用我的魂魄补全我这孙子的魂魄，保我刘家血脉呀！一命换一命，你这是何苦呢？我刘家只剩小远这么一个子嗣，不能绝后啊！否则我如何对得起刘家列祖列宗啊？所以无论付出任何代价，也要救活他呀！爷爷对老道士说道。我听到了爷爷的话，费力地抬起了小手，刚想说话，却感觉喉咙里有东西被堵住了。爷爷看到了，急忙抓住我的手。老道士考虑了一会儿，对爷爷说，刘开府，你既然做下了决定，那好，今夜子时开坛做法，补全你孙子的魂魄，那一刻也就意味着你将魂飞魄散。爷爷老泪横飞，劳烦道长了。此时老道士玉阳子摆下法坛，用7盏油灯把我扶了起来，对我爷爷说道，时间已到，我要开始做法了。辛苦道长了。你这孙子即便是补全魂魄，也是命运多舛，唯有让他成为修道之人，以自身力量去抗衡，方能化解此劫。老道士瞥了我爷爷一眼，淡淡的说，贫道不才，愿收他为徒。多谢道长。玉阳子挥了挥手，转身对着神像说道，刘府刘开府之孙是1魂2魄，他自愿献出魂魄，挽救孙子性命。贫道玉阳子不忍见刘府绝后，愿施法补魂，恳请3星祖师赐我力量。说完之后，玉阳子转身，手指指向油灯，噌的一声，油灯窜起火苗。玉阳子抓出一把神坛前的香灰洒出，嘴里不停地念着咒语。过了一会儿，玉阳子划破我的手指，挤出了几滴血放进油灯里。也就在这个时候，一阵阵阴风吹来，玉阳子当下精神抖擞，咬破手指，在掌心写了一个赤字。
念了几句，挥手打出。一声怪叫，一道虚影从门楣上掉了下来，青面獠牙，吓得我瑟瑟发抖。孽畜，还不滚！老道士啊，我闻到了一道很香的魂魄，你要是让我吃了，我可以服侍你一晚。放肆！玉阳子当即震怒，抬手打出一道金光，朝着女鬼照去。但是我没什么能力，连话都说不出来。玉阳子伸手在我眉心点了一下，屈手一抓，将我的魂魄抓了出来。我看到躺在地上的自己，差点没吓尿了。玉阳子把我的魂魄扔进油灯里，然后对我爷爷说：“该他了。”我爷爷眼神坚定，抬起了手，用一块早就准备好的锋利瓦片划过了喉咙。在我爷爷断气之后，他拿出他的魂魄扔进另外一盏油灯里。完成了以后，我看到玉阳子把我爷爷的魂魄提了出来。后来我看到了10个爷爷。我愣神之间，一阵白光进入油灯，我就什么都看不见了。我也不知自己睡了多久，迷迷糊糊的就醒了过来，发现自己躺在木板床上，老道士玉阳子盘坐在地上，嘴里不停的念叨。我撑起了身子，坐在木板床上问道：“老头，我爷爷呢？”“小家伙，怎么叫呢？从今往后我就是你师傅了，你时时刻刻都要想着我，有吃的我先吃，有用的我先用。”我错愕的张着嘴巴，有些不服的嚷嚷道：“老头，你欺负小孩！”玉阳子毫不在意的撇了撇嘴，告诉我说他专职欺负小孩，人送外号小孩杀手。我被这话给吓到了，呆呆的坐在木板床上。过了好一会儿，我又问他我爷爷去哪儿了。玉阳子随口一说，当我听到消息之后，整个人彻底懵了，浑身的力气仿佛被抽空了，软趴趴的趴在木板床上。回过神，我发疯似的扑到玉阳子身上，双手乱抓，骂他胡说。玉阳子一句话也不说，闭着眼睛打坐。等我闹够了，他才开口说道：“小家伙，你爷爷是为救你而死的，他不希望你出什么事儿，希望你好好活下去。”我爷爷真死了吗？你的命不好，想要活下去，必须要有力量改变命运。你爷爷在没经过你同意下，将你交给了我。我没有听到玉阳子的话，嘴里不停地重复着：“我爷爷真死了吗？”玉阳子叹了口气，起身把我拎了起来，走出了破道观。他带我到了一座新坟的面前，坟前立着一块墓碑，看到这一行字，我哇的一声就哭了，眼泪忍不住的流。爷爷死了，真的死了，最疼我的爷爷没了，我嚎啕大哭。玉阳子背着双手看着我，不理不管。“小家伙，跟我回去吧。”玉阳子终于说话了，不等我答不答应，立刻把我给揪了起来，一边走一边训我。回到道观，玉阳子把我扔在地上，自己在三清祖师像前摆弄起来。他搬过去一张桌子，倒了一碗水放在桌子上，然后向我招手。我疑惑地走了上去，玉阳子一把拍在我肩膀上，我脚下不稳，咕咚一声就跪在地上了。他满意的点点头，一脸微笑地说道：“从现在开始，你刘远就是我玉阳子的首徒。”第二天，我恭恭敬敬地拜师奉茶。玉阳子一脸慎重地看着我说：“小家伙，入了道门，命理就不再完整，必须接受五弊三缺之灾祸，不再有正常人的完整命理。”“师傅，五弊三缺是什么呀？”“这个以后你会知道的。不过你小子命理本就不全，必须得入了道门学本事才能活下去。”之后师傅递给我一炷香，我接过长香，恭恭敬敬的三拜三清祖师像。“小远，你既然拜我为师，为师就把门派告诉你。”“师傅，你说。”“为师乃龙虎山道宫第46代正传弟子。”听了师傅的话，我好奇地问：“师傅，山上道观是怎么回事啊？”师傅轻咳了一声，解释道：“10多年前，你师祖先逝，为师与师弟也就是你师叔商量谁做龙虎山道宫掌教之事，产生了分歧。后来更是大打出手。龙虎山自古以来都分为天宗和人宗，天宗法术刚猛异常，来龙虎山拜师的弟子听了之后，都纷纷选择加入天宗。你师祖天赋异常，当年拜师被天宗和人宗一起看中，学了天宗和人宗的法术，收了我做徒弟，传我人宗法术。”我好奇地问：“师傅，你还有其他的徒弟吗？”师傅在我脑门上拍了一下：“你是首徒，知道首徒是什么意思吗？”我急忙点头，心里却犯了嘀咕，原来是孤家寡人呢。我现在有些怀疑师傅的本事了。师傅似乎看穿了我的想法，轻咳了一声：“小家伙，好好跟着我学法术，不要胡思乱想。”说完之后，师傅扔给我一本古书，我接过来一看，看到4个大字：基础道法。我心里一喜，翻开一看，顿时就傻眼了。这本书讲的完全都是理论知识，往后翻了翻，没那么难过了。后面内容是讲如何给人看相看风水。
师傅叫我把基础道法这本全都记住，否则他不会传我别的本事。我一听这还了得呀，不学习他的本事根本保护不了自己。往后的日子我十分的努力，每天抱着书记忆背学。我跟师傅的日子过得很艰苦，自给自足，虽然很艰苦，但是很自在。这一天，我和师傅正端着饭碗蹲在道观门口吃饭呢。一个穿着道袍的中年男人带着个面色枯黄、穿着补丁衣服的妇女走进道观。师傅，你收弟子了。师傅看了他一眼，冷哼一声：“没事的话赶紧滚。”师傅，别生气呀，我这可是给你带生意来了，你怎么能赶我走呢？我听师傅说过，师叔和他弟子们只帮有钱人，不然的话山上香火也不能那么旺。眼前的妇女一看就是穷苦人家，全身的家当估计也没几个子儿。师傅跟他弟子肯定是不愿意帮忙，说不定啊，他连什么事都没打听呢，就把人往师傅这领。眼前这个师兄嘿嘿一笑，毫无敬意地朝师傅挥了挥手，转身离开。师傅叫我把碗筷拿进道观，到了妇女身边询问出什么事儿。我心头好奇，把碗筷往桌上一扔，一溜烟跑了出来，站在师傅旁边听大婶说，原来呀，他家男人前2天被一个老板叫去坟山挖坟，大婶不愿他去，但是那个老板直接拿出500块钱放在桌上，看到了500块钱，大婶和大叔都心动了。后来大叔就跟着老板去了，回来之后还没什么，可是第2天就叫不醒了，身子冰冰凉凉的，要不是身子不停的颤动啊，大婶都要给他办丧事了。大婶上了龙虎山道宫，求了1天1夜，龙虎山道宫的人开出2000元的天价，大婶拿不出钱来，然后我那师叔就叫人把大婶给送来了。我心头对我师叔是一阵鄙视，他肯定是钻钱眼里去了。师傅听大婶说完，立刻叫大婶带路，带着我和师傅下山。大婶的家就在山下一个村子里，屋子里一贫如洗，没什么值钱的家当。一张阔脚木床上躺着一个40来岁的男人，面庞消瘦，十分的苍白，牙齿疙疙瘩瘩的直响，很怪异，有时候嘴里会发出奇怪的声音，听上去不像男人，倒像女人的声音。大婶看着自己男人可怜的样子，眼泪忍不住就往下流啊。我看着大婶的样子，不由得想起了我老妈，拉着师傅的衣服，觉得一定要救救大叔。师傅摸了摸我脑袋，轻轻点了点头。他屈着中指和无名指，缓缓地伸手放在大叔的胸口。师傅的手在大叔胸口停了一会儿，然后变了印法，往下移动。他直起了身子。大婶焦急地询问自己男人的情况。师傅告诉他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只是被一只冤魂上了身。被鬼上身那还了得？大婶当即就给师傅跪下了，这可把师傅吓到了，赶紧把大婶扶了起来，连连说使不得。师傅拿出一卷银针，刺破大叔的手指。我仔细一看，大叔的血是暗红色的。师傅拉开大叔的衣服，用手在大叔胸口行云流水般的画着灵符。灵符画完，效果立竿见影，大叔停止颤动，牙齿也不响了。大婶看到这一幕，算是彻底相信了师傅的本事了。师傅让大婶去抓一把锅底灰来，大婶照做。锅底灰抓来，师傅把锅底灰涂抹在大叔的手心和脚底。我问师傅这是干什么呢？师傅告诉我说，手心和脚底平常是最容易接触地面的部位，久而久之吸收了地气。锅灰主要是吸收五谷杂粮的气息，能够封住地气。师傅，接下来该怎么做呀？小远，接下去用心看，记在脑海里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师傅。师傅咬破自己手指，在大叔眉心和鼻梁上点了一下，随即大叔的眼睛突然睁开，黑漆漆的没有瞳孔，看上去很可怕。我看师傅脸色有些凝重，不禁问道：“师傅，出什么事了吗？”师傅缓缓地说：“差点激怒了身体里的女鬼，要是伤了魂魄，可就没得救了。”我吃惊地张大了嘴巴，急忙问师傅：“没什么事吧？”师傅说他没事，有事是躺在床上的大叔。师傅让我看着大婶儿，不要让他过来。师傅深吸了一口气。过了一会儿，师傅手抬了起来，我看到一颗女人的脑袋从大叔天灵盖钻了出来，我吓了一跳啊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师傅望了我一眼，我不好意思地站了起来。他点点头对我说：“好好看着，接下去才是关键。”师傅将女鬼拉出大叔的身体，他把女鬼扔在地上，望着他冷冷地说：“说为什么附在他身上？”女鬼穿着古装，肯定是死了好几百年了，修为不简单。他咬牙切齿地说道：“此人亵渎于我。”如何亵渎你？他对着我的坟墓撒尿，这要是让其他鬼知道，还不笑话死我？师傅微微一愣，这的确不是好事。女鬼死了好几百年，思想封建，对自身名节很看重的。虽然说死了，但是他也不容别人这般亵渎。师傅好心劝道：“姑娘，他不是有意为之，希望你高抬贵手，饶他一命。”哼，我就是知道他不是有意的，这才想给他一点惩罚，要不然他在坟地就没命了。闻言，师傅满意的点点头。女鬼没有说错，凭她的本事，想要大叔的命轻而易举。我眼睛眨也不眨的盯着这女鬼，发现她比要我命的红衣女鬼漂亮很多。女鬼发现我一直盯着她，苍白的脸上居然浮现出一抹嫣红。我顿时看呆了。师傅轻轻咳了一声，我不好意思偏过头去。师傅看着我，再看看女鬼，
心里想到，小家伙一生多灾多难，我也不能时时刻刻在他身边。这女鬼修为不错，倒是一个不错的帮手。师傅一脸笑容看着我，小家伙，你想不想认个姐姐？我没有说话，师傅循循善诱，一点点的把我给哄骗到沟里去了。最后我答应了，师傅笑着点了点头，把女鬼叫出了屋子。我不知道师傅跟他说了什么，但是后来女鬼看到我就脸红，十分的害羞。大叔的问题解决了，师傅带着我和女鬼就回去了。回到道观的第二天，师傅给了我一块玉佩，让我随身带着，不能弄丢了，不然的话定叫我屁股开花。往后的日子，因为师傅治好了大叔，名气传开了，越来越多的人找他，我也越来越忙，只有晚上才有时间修炼。师傅每次帮人的办法都不一样，我知道这是为了教我。山上道观的香火越来越少了，师叔不干了，就叫他弟子下来捣乱，还在道观外面放蛇、撒尿、泼粪。师傅能忍，我可忍不了，瞒着师傅去报仇，谁知道被师叔弟子一顿胖揍。师傅看到我这样子，顿时火冒三丈，狠狠地教训了师叔那个弟子，逼得师叔出来了。师叔威胁师傅说如果我们师徒不离开龙虎山道宫，就让他弟子见我一次打我一次。师傅当时很想教训师叔的，但是我的样子实在太惨了，他知道这次就算占了上风，以后还得吃亏。没有办法，师傅只好带着我走了。在山脚下，我看着龙虎山道宫，暗暗发誓，总有一日我要将他们踩在。我和师傅走在山脚小路，神情落寞。对我来说其实没什么特别的感觉，但是对师傅的意义不一样。他在龙虎山道宫生活了数十年，却被自己的师弟和徒子徒孙赶走，内心肯定特别难受。我回头望着山，心里想到，爷爷，等我长大我就来接你回家。然后我伸手拉住师傅的大手，扬着脑袋说，师傅不要难过了，我已经刻苦修炼法术，让看不起我的人颜面扫地。我和师傅就走在大路上，拦了一辆人力三轮车，来到了西河车站。看着车站来来往往形形色色的人，我的心里生出一股奇怪的感觉。我想了想问道，师傅，我们去哪儿啊？小袁，想要你命的人离你家肯定没有多远距离，这件事必须你亲自解决才算完美。但你刚刚学习道术没多久，所以为师打算带你游历四方，长长见识。我撅着嘴巴有些不高兴，已经好久没见过老妈了，很想她。但是师傅说的也对，自己的事情自己解决才是男子汉。师傅叫我在外边等着，他进去买车票。晚上7点多钟，我和师傅坐上去北方的火车。师傅告诉我说，北方多怪事，更能锻炼我的心性和胆量。经历了3天3夜，我和师傅脸色疲惫地下了火车。现在正是半夜，师傅拿出一个蛇皮袋铺在地上，我就跟他蜷缩在地上休息。我睡得正香，突然感到鼻子痒痒的，还有一股特别的香味，随手一抓，毛茸茸的很软。我睁开眼睛一看，发现自己抓的是一条白色的尾巴。师傅，小远啊，不睡觉大呼小叫干什么呢？师傅，你看的这什么？我把手里东西递到师傅眼前，却发现手里什么也没有。师傅在我额头拍了一下，睡觉，天亮了去找房子。师傅，我刚才抓到一个毛茸茸的尾巴。师傅根本就没有听我说话，又呼呼大睡。我根本不敢睡了，我不停地祈祷，天赶紧亮吧，天亮了就什么事都没有了。当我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天已经亮了，师傅已经醒了，盯着我的脑袋的方向。我瞪着眼睛看去，一座半人高的小庙供奉着一个女人，庙前摆放着一个盘子，盘子里装了不少的饼子，肚子不争气的开始叫唤。哎，师傅，这供的是谁呀？小远，睡觉的时候你是不是发现了什么？我急忙点点头，把自己抓的一条毛茸茸尾巴的事告诉他了。听了之后，师傅幸灾乐祸的说出事喽。我一看师傅一点也不害怕，连忙问出什么事了。师傅对我说眼前这半人高的小庙供奉的是东北5仙之一的狐仙儿，狐狸、黄鼠狼、刺猬、蛇、老鼠，民间俗称是狐黄白柳灰，为5大仙。师傅看着狐仙像，狐狸都是同道中人，我和徒弟饿得紧，分我们些吃的吧。说完之后，师傅也不管狐仙有没有答应，直接伸手抓过2个饼就吧唧吧唧的吃。我一脸蒙圈，师傅胆子也太大了。俗话说强龙压不过地头蛇，得罪了狐仙不也是连累我吗？师傅几口吃完了2个饼，又抓了2个塞进我手里。我被他先前讲的话给吓着了，害怕狐仙惩罚，捧着饼没胆子下嘴，可是肚子咕咕直叫，饿得很疼。我一咬牙就把饼给塞进嘴里吃了。我心想，师傅都不怕呢，我怕什么呀？我才吃1个，他吃光了狐仙的所有供奉，狐仙先罚也得罚他呀。师傅吃光了狐仙供奉，打了个嗝，带着我就离开了车站。师傅带着我在各个村子转悠很久，看中了好几处房子，其中一个村子的房子很好，价钱也公道。可是师傅这货居然选了隔壁村一个寡妇的房子，房子是又破又旧，价钱还贵。
我问师傅为什么放上好的不选，偏偏选这儿啊？师傅美其名曰此地风水好。我十分鄙视他这想法，什么风水好啊？我虽然没怎么学过道术，但是从书上讲的知识来看，这个地方它是个阴煞之地，阴气很重，阳气很少，整个院子啊显得阴森森的。就这鬼地方还风水好？要我看师傅八成是看上人寡妇了吧？要说这寡妇长得也确实不赖，小家碧玉，年纪也不大。据说村里的其他人说，这寡妇的男人在1年多前出门打工，从高楼跌下来摔得没人样了。我感觉也挺奇怪的，这寡妇长得这么漂亮，村里其他人就没有非分之想？我问过村里同龄的孩子，他们说啊，他们家大人说的，寡妇是个凶命，克夫克子克家人。寡妇娘家人在她5、6岁时候就死了，她被一个孤寡老人养大，出嫁那天老人也死了。寡妇嫁到这边没多久，她公公婆婆也相继死去，最后轮到她丈夫了。同村有个瘸子没讨到媳妇儿，寡妇家人死了之后就打起了寡妇的主意，整天在寡妇家门口吆五喝六的。也就过了7、8天，瘸子被人发现死在家里了。从那个时候起，这寡妇家就成了村子的禁地，大人不敢过来，小孩也不敢来，我差点吓尿了。我跟师傅就住在他屋里呢，那是不是也会被克死啊？我连滚带爬的跑回寡妇家，要把事告诉师傅，却看到师傅跟寡妇有说有笑的吃饭呢，太着急了，进门就绊倒了，摔得狗吃屎。徐寡妇把我扶了起来，我害怕极了，赶紧打开他的手，跳到师傅后边躲了起来。他微笑着说道：“小远，这是怎么了？”我没说话，突然感觉徐寡妇比那个红衣女鬼还要恐怖。我拽着师傅的手，说自己不想住这儿了。师傅问我怎么回事，我就把自己听说的事儿全都告诉师傅了。听过了我的话，师傅微微一愣，然后拉过我就是一顿暴打。师傅下手好重啊！徐寡妇上来拦着师傅，嗔怪道：“哎呀，小远还是个孩子呢，你怎么下那么重的手啊？”谁叫这小王八蛋乱说的！我见势不妙，大呼小叫的往外跑。师傅抄起徐寡妇家抵没用的棍子，在身后穷追不舍。不出意外，我被师傅逮住了，然后就是一顿毒打。后来我一个人躺在床上，心里一阵委屈，忍不住哭了起来。师傅走了进来：“疼不疼？”我扭过头去不搭理他。接着师傅说道：“小袁，不是为师下手狠，实在是你不懂事啊！”我不服地嚷嚷道：“我怎么不懂事了？小兔崽子还敢顶嘴！”见师傅一直盯着我，顿时有种不好的预感。师傅没有动手打我，而是苦口婆心地劝道：“你知道今天这些话有多伤人吗？”“那本来就是真的吗？”“小兔崽子，你知道什么？徐寡妇并不是什么凶命，她夫家的人之所以接二连三的出事，这完全和这里的风水有关。那他娘家人和父母还养着孤寡老头呢？人生来就有一死，什么时候死不是人说的算，是阎王说的算。你应该听过一句俗语，阎王要人3更死，绝不留人到5更吧？”我点了点头。人力可是没有办法主宰生死的，和徐寡妇相处之人之所以会死，完全是命中注定。我不太明白师傅这话，但却也知道师傅在告诉我徐寡妇不是凶命。我不太相信师傅的话，很想离开徐寡妇的家，可师傅和徐寡妇搞不好已经勾搭上了，身处温柔乡的他怎么会听我的话呢？我一个小屁孩身无分文，能跑哪儿去？师傅坐在床上缓缓地说：“修道之人虽能捉鬼除妖，游走阴阳，但命中必犯5弊3缺，无人可避。5弊3缺，5弊为鳏寡孤独残，3缺为前命全，老而无妻为官，老而无夫曰寡，老而无子为独，幼而无父曰孤，身体不全曰残。你师傅我命犯官，注定就是个老光棍。3缺占钱和权，也是我为什么争不过你师叔，无法当龙虎山道宫的掌教。”我听得迷迷糊糊的，冒出一句：“这也是你没钱的理由。”师傅气得一巴掌打我屁股上，屁股本来就是重灾区，再来一下疼得我嗷嗷直叫。师傅，我命中犯什么了？5弊我没看出来，但3缺早已经注定了。那你赶紧告诉我呀。命和权，你爷爷带着你找到我的时候，你的命理就不完整，你的性格与我相似，不适合掌权。可你小子会有钱，很多很多的钱。说到这儿，师傅一脸的羡艳，听得我心里一喜，连忙问：“啊，师傅，你说你这辈子注定是个穷光蛋了？”“没错。”我兴奋的手舞足蹈，手臂不小心打在墙地上，疼得我龇牙咧嘴，眼泪直流。师傅笑眯眯地看着我，然后师傅扔下一瓶药酒：“你自己涂抹，我先出去了。”转眼间半年过去了，我和师傅在徐寡妇家住的屁事没有。我也逐渐相信生老病死命中注定，村子里的人也许知道我师傅是个有本事的人。
他们对徐寡妇的看法也有所改观。这一天我在家学习画符呢，一对中年夫妇火急火燎地跑进院子，看到了我急忙问：小师傅，你师傅在不在？不在啊，我师傅跟徐寡妇去镇子玩了，你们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说，等我师傅回来我转告他。小师傅，你跟着你师傅学了那么久，肯定学了不少本事，既然你师傅不在，你就帮帮我们吧。我一听这话赶紧摇头，我清楚自己有几斤几两，要说看点风水还行，抓鬼这种事儿去了只有被鬼耍的份儿。小师傅，求求你了，我家小子也不知道得罪了谁，昨天回家以后做了一直念念叨叨的，中午我去叫他吃饭，发现他脸色铁青，浑身抽搐，口吐白沫，身子缩成一团，嘴里一直呜呜的叫着。这么严重？那你们怎么不带他看医生呢？小师傅，我家那小子根本不是生病，而是撞邪了，你就帮帮忙吧。我咬了咬嘴唇，心里踌躇不定，看到桌上的服务，眼睛一亮，正想跟说去看看，中年妇女突然递过一张20元的钞票。那个，你们等着，我进入拿家吧。我带上师傅给我做的桃木剑，抓上符纸，跟着中年夫妇一起去了他们家。进了院子，我看到一个4、5岁的小女孩睁大了眼睛站在门口。小女孩看到我很好奇，歪着脑袋盯着我看。我冲她笑了笑，小女孩脆生生地说：小哥哥，你来帮我哥哥治病吗？没错。我点了点头，从口袋里摸出2颗水果糖递给她。中年妇女看着小女孩说：去别处玩，别在家里。哦。小女孩握着水果糖就跑出了院子，我跟着进了屋，一眼看到他们儿子的模样，不由分说，摸出一张符纸我就贴了上去，嘴里念念有词。符纸没用，我又换了一张，接着换了10几张符纸，也都没起作用，把师傅给我的护身符给贴了上去。这套符纸有用了，刚刚贴上去，中年夫妇的儿子猛地睁开眼睛，双眼带着怨恨地盯着我，嘴里发出刺耳的怪叫。我心头发怵，双腿打颤，心想完了，这货他盯上我了。突然一道好听的声音响起：小远，别担心，他现在被灵符镇压了，一时半会儿不会有问题。我动了动眉毛，这个声音很熟悉啊！我忽然想到在龙虎山道宫下的村子，附身在大叔身上那只女鬼，没错，就是他的声音。他怎么在这儿呢？我心头咯噔一下，难不成他一直跟着我？我仔细一想，他要是想要我的命，早就动手了，哪还会出言帮我呀？我摸了摸玉佩，感觉师傅肯定和女鬼达成了什么交易了。小师傅，怎么样了？这个你儿子问题很严重，只能等我师傅来解决了。我有些心虚地说，心里大骂师傅是个骗子。我学了1个多月的画符之术，硬是一点用没有。他们的儿子一直盯着我，盯得我头皮发麻。我转身就出去了，坐在了板凳上大口喘着气。过了几分钟，中年妇女惊叫了一声：小师傅，大事不好了，纸符燃起来了！我就跟被踩了尾巴的猫一样，从板凳上跳了起来，准备一走了之。中年妇女走了出来，我看她流泪的样子，心头不忍了，又走进屋子。我看到师傅给我的护身符已经化为灰烬，我心一横，把画的所有符一股脑全贴了上去。我想这么多符总有1张该管用吧。中年夫妇的儿子双手胡乱的抓，嘴里鬼叫，脸上有尖嘴毛脸，若隐若现。我当时就吓懵了。中年夫妇惊叫道：黄大仙！中年夫妇急忙磕头：黄大仙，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放过我们家这糊涂小子吧！不管他们怎么磕头求饶，黄鼠狼是无动于衷。突然黄鼠狼窜了出来，朝着我就扑了上来，把我吓得哇哇直叫，转身就跑。黄鼠狼紧追不舍，差点就咬住我屁股了。我双手捂着屁股满村的跑，家家户户都出门了。小远，快点跑，你想灭黄鼠狼不成？小远，黄鼠狼咬你屁股了！女鬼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我心头大呼，我靠，看戏也不带这么看的。绕着村子跑了几圈，我没力气了，趴在村口的一块大石头上。黄鼠狼也是累得不行了，像狗一样喘气。我扭头看着黄鼠狼，不停地拱手求饶。黄鼠狼仰着头不停地叫，似乎是不愿意放过我。我现在真想胖揍师傅一顿，早不去晚不去，偏偏今天带着徐寡妇玩去。小远，你也太丢脸了，你可是龙虎山道公运养子天师的首徒，怎么能向一只黄鼠狼求饶？我翻了翻白眼，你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啊？感情被黄鼠狼追的不是你啊？小远，你太好玩了。我整个人都快虚脱了，没力气跟着女鬼吵下去。休息了10多分钟，黄鼠狼恢复了力气，爬了起来。我一看这架势，当即跳起来就开始逃命。累了歇了跑，周而复始，一直到太阳落山，师傅回来了。师傅和徐寡妇一路是有说有笑，卿卿我我的到了村口。看到趴在石头上的我，笑道：小远不错，有孝心，知道等我。
看到玉阳子师傅那欠揍的模样，我恨不得扑上去我咬他几口。现在不行，正被黄鼠狼盯着呢，要是咬了他不帮我咋办？我费力地站了起来，指着趴在几米外的黄鼠狼：“师傅，快救命啊！黄大仙追我！”师傅朝我指的方向一看，问道：“小远，你怎么得罪他了？”我原原本本地把事情讲了一遍。听过之后，师傅直接给我个脑瓜崩：“小兔崽子，毛还没长齐呢，就该学人抓妖了。”我揉着脑袋，一脸哀怨地说：“你要是不出去玩，我怎么会硬着头皮上啊？待会儿再收拾你。”师傅轻喝了一声，到了黄鼠狼跟前，叽里呱啦说了一大堆。我听黄鼠狼口齿不清的话语，惊得下巴都掉地上了。这货真成精了，居然能说人的话呀！我听了个大概，这中年夫妇的儿子昨天夜里遭遇一只小黄鼠狼，一点也不恭敬，上去就是2脚，还用石头砸断了小黄鼠狼的后脚，打了小的，老的来算账了。听完之后，师傅说：“行了，跟我去他家对峙。”黄鼠狼知道师傅的厉害，不敢造次，乖乖的点点头。师傅扭头看着我说：“前面带路。”我带着师傅到了中年的家，他们一看到我师傅，立刻笑脸相迎。老师傅，你可真教了个好徒弟啊，年纪轻轻的本事了得呀！师傅和我都是一脸的蒙圈。事情不是搞砸了吗？他们怎么还这么高兴呢？叔婶儿，你们儿子好了？哎，好了，吃过饭休息去了。听了大婶的话，我疑惑地看着师傅，他很快就想明白了其中的道理。大叔大婶的儿子先前是被黄鼠狼附身了，我把黄鼠狼给引开了，他们儿子病就好了，没什么事了，最多就是身子虚，补就好。师傅把黄鼠狼叫了进来，大叔大婶看到了他，脸色唰的一下就变得苍白了。黄大侠，饶命啊！你们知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？师傅看着大叔大婶问道。大叔大婶摇了摇头。师傅开口说：“你们的儿子打伤了他的孩子，对他不敬，他便惩罚你们的儿子。”老师傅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师傅指着堂屋正中间交代道：“在这里给他修一座半人高的小庙吧，日日烧香供奉他们一家。你们要是不答应，他们一家就和你们没完没了。”大叔大婶朝着黄鼠狼是又磕又拜，黄鼠狼趾高气扬地走了上来，师傅在他屁股上踹了一脚。这么嚣张？黄鼠狼瞪着师傅一眼，然后转身走出大叔家。大叔大婶愣了愣：“老师傅，黄大仙生气了。别管那么多，3天之内做好小庙就行。”谢谢老师傅。师傅点点头，扫了一圈，看到墙角的一道符纸，他上来一看，整张脸顿时就绿了。我一看这架势，身子半扭，右脚往前半步，做好了跑路的准备。师傅突然出现在我身边，抓着我的衣领，气呼呼地说：“你小子就是这样画符的？我是不是教过你，要从上到下，一笔直下，不能中断？你看看你画的都是什么玩意儿？”我挣扎着想要逃脱，却被师傅拎小鸡一般的拎着出了门。他还不忘回头叮嘱大叔大婶一定要给黄大仙修个庙。一路到了徐寡妇家，徐寡妇站在门口翘首以盼，看到了师傅，脸上露出了笑容。徐寡妇看到被师傅拎着的我，有些奇怪。师傅吹胡子瞪眼，狠狠地在我屁股上拍了一下，把我拍的是哇哇直叫。徐寡妇把我从师傅手里抢了过来，护在身后，嗔怪道：“哎呀，小远还是个孩子呢，你下手那么重做什么？”我认识徐寡妇这么久，第一次感觉她的声音既好听又亲切。以前就觉得她是个孩子，所以才会这么纵容，今儿可非得好好收拾她不可。小远，你给我过来。师傅明显在气头上，我根本不敢冒头，他气得气急败坏，骂道：“你小子不过来是吧？那好，待会儿给我顶着砖头在院子里跪1个小时。”“你干嘛呢？”“2个小时。”徐寡妇有些生气地说。“你连我的话也不听了。”“3个小时。”这大冷天的，在院子里跪1个小时就要命呢，要是跪3个小时，我还不得玩完呢？我乖乖地走了出来，瞪了徐寡妇一眼，不悦地嘀咕一句：“就你话多，本来就1个小时的，硬生生的被你2句话给接到3个点了。”我愤愤地想到。徐寡妇叹了口气，进了屋子。我抓着师傅的衣服，苦苦哀求，希望师傅换个惩罚方式。师傅不仅不改，还搬出一张板凳，放好了狼毫笔、墨汁和黄纸。我一边跪着一边画符，什么时候能画出一张管用的符就可以起来了。我一听，这不是要我命吗？我不禁想到，师傅是不是感觉我碍事要害死我，然后和徐寡妇长相厮守啊？我打了个激灵，暗道师傅没这么坏吧？为了个寡妇就害死我，害死我这么可爱的一个小徒弟。我胡思乱想的，迟迟没有下笔。师傅洗完脸出来一看呢，见我还在发愣呢，胡子一吹，走进屋子就关门睡觉去了。我心头咯噔一下，赶紧用狼毫笔蘸上墨汁，乖乖的画符。墨汁是用朱砂、鸡血和墨水混合而成的，
前两样的比例占比很大，因此墨汁呈现出暗红色。寒风吹来，我冷的是瑟瑟发抖，双手缩进了衣袖，捏着笔杆的手啊都在哆嗦着。可是我不敢再糊弄了，所以特别认真，心里一直在想着，只要能画出一张有用的符，我就能进屋睡觉了。屋檐下昏暗的灯光照着院子，我孤零零地跪在院子里，小小的身影显得特别无助。我看了一眼屋子里没了灯光，这一刻我特别委屈，特别想哭。我脑海里胡乱地想着，手上的动作一刻不敢停。当我回过神来，看着笔下的符纸，十分的惊喜。这道符前面一点都没错，只剩最后一点就画完了。我变得格外小心，想着画完符就成了，我就能进屋了。请问有人在吗？突然院子门口传来一道弱弱的声音，我抬头一看，妈呀一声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然后我连滚带爬地冲回了门口，拍打着木门，带着哭腔地喊道：师傅师傅，救命啊，有鬼！你小子少糊弄我，就算有鬼也得规规矩矩画。师傅的声音从屋子里传来，我直接懵了。我听着后面的脚步，身子抖如筛糠。我不是鬼，迷路了，想讨碗热汤。你别骗小孩了！我头也不回地说：我看到地上的符纸没有？我可是道士，我很厉害的，你别过来啊！我真的没坏意，只是想讨点吃的。我听着声音真是很可怜，这是个老人家，衣服很单薄，很脏乱，头发乱糟糟的，面黄肌瘦，双眼凹陷，乍一看呢确实像鬼。我小心地靠了过去，用狼毫笔戳了他一下，确认他是一个人之后，这才松了口气，说道：你看我孤零零的在院子里，热汤什么的肯定没有，要不你去别人家问问吧。我都问了，他们都没有。你再去仔细问问。说话间，我看到他脸上露出一抹笑容来，笑容透着说不出的诡异。我看得心里发毛。他咯咯一笑，步履蹒跚地朝我走来，我慢慢地后退。与此同时，他脸上慢慢冒出指甲盖般大小的乌黑鳞片。我哇地叫出声来，转身就跑啊！他绊到了板凳，摔了个狗吃屎。我连滚带爬到了门前，用力拍着门，哭着说：师傅师傅，救命啊，真的有鬼！屋子里没有一点动静，反倒是身后响起一道瘆人的磨牙声，悠悠的声音传来：你的血就是热的，让我喝一点吧。我整个人缩成一团，把头埋在地上，撅着个屁股，我闭着眼睛，嘴里念着天灵灵地灵灵。突然声音没了，我小心地睁开眼睛，看到一张布满鳞片的脸，笑呵呵地望着自己。我心里害怕极了，但是绝不能坐以待毙，手脚并用地滚到旁边，一块石头搁到后背，疼得我大叫。我抓起石头朝着老太婆扔了过去，老太婆吐出一条蛇信子，竟然将石头卷住，朝着我甩了上来。哎呀！石头砸着我脑门，立刻头破血流，鲜血滴在冰冷的大地上。老太婆舔了舔嘴唇，眼神炙热地盯着地上的血，忍不住吞了口口水。下一刻她扑了上来，我呆呆地站在原地，老太婆则是趴在我脚下，不停地舔着地上的血。很快她舔干净地上的血，慢慢地站了起来，邪邪的一笑，靠了上来。我一点也不敢动，心头明白，这是条蛇精，我要是敢乱来，她说不定能一口把我给吞了。她舌头舔过我的额头，我立刻感觉十分的刺痛，嗓子也变得越来越干，浑身变得软绵绵的，十分的难受。妖孽，干嘛呢？突然一道熟悉的声音从院子外传来，说话的是黄大仙儿。蛇精听了黄大仙儿的话，身子一扭，直接现出原形，一条10来米长的大蛇，乌黑的鳞片泛着寒光。黄大仙儿妈呀一声，转身就跑，一边跑一边喊：老道士，你再不出来，你徒弟就成大粪了！我也被黄大仙的话吓坏了，浑身一软，瘫倒在地。蛇精冰冷的蛇瞳盯着我，我浑身一哆嗦，从里到外都冷。屋子里亮起了灯，我哭喊道：师傅，救命救命啊，真有妖怪！你个小王八蛋啊，竟然学会联合黄鼠狼骗我了啊，是不是皮痒了？玉阳子这句话差点没把我给气死。我心里哀嚎一声，爷爷怎么就把我交给这么一个不靠谱的人了？黄大仙掉头跑了回来，大声叫了起来：你个老道士，老子可是黄大仙，你爱信不信，反正你徒弟成了大粪，你别怪我没提醒。黄大仙，你救救我呀！救你个毛线呐，这条长虫起码200-300年的修为，我打不过呀！蛇精冲着黄大仙张了张嘴，不停地吐着信子。黄大仙嘀咕一声：哎，我这个暴脾气，你他妈还敢调戏我，给你一个屁！说完，黄大仙掉过头，撅着屁股就对着院子放了个响屁。黄大仙这个屁真是太臭了，熏得我眼泪直流。蛇精也被熏得不行，庞大的身子一扭，化作人形，威胁道：黄鼠狼，你给老娘滚，不然吞了你！咣当，门打开了，师傅从屋子里走了出来，见到院子里的臭味，又把门给关上了。
在屋子里嚷嚷道：“妖孽，别太嚣张，信不信老道把你给剥皮抽筋？”最后还来了一句：“黄鼠狼，你是不是吃屎了？屁怎么那么臭啊？”黄大仙眼珠子转了转，迈动四肢飞奔走开。我被黄大仙的屁熏的是头晕眼花，脑袋昏昏沉沉的，意识开始变得模糊，最后脑袋一歪，倒在地上，就什么也不知道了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睁开了眼睛，发现自己躺在床上，看着坐在床边的徐寡妇，竟然有一种前所未有的亲切感。我没死，师傅把我救了。小远，你醒了？徐寡妇柔声细语地问道。师傅救了我？徐寡妇点点头，冲门外喊道：“赶紧把姜汤端过来，给小远驱驱寒。”来了。师傅端着一碗热气腾腾的姜汤来了，徐寡妇接了过来，一勺一勺的喂我喝了下去。师傅看着喝姜汤的我，轻声的说道：“你小子也是命不好啊，在家门口都能遇到一条长虫。”师傅，你把那蛇精给杀了？没有，打伤了。这条蛇精太懒，没有准备过冬的食物，隔三差五就出来晃悠找吃的。在这个地方，长虫都是一窝一窝的，即便是我的修为高深，也不敢乱来，不然容易引起祸乱，祸及村里的其他人。师傅缓缓地说。我哦了一声，一眨眼好几天的功夫就过去了，我的身体好了，又开始枯燥的画符。师傅则和徐寡妇打情骂俏。开春了，天气变得开始转暖，但是对我来说没什么区别。这一天，我拿着桃木剑正在院子里比划，突然间隔壁村一个光棍冲进了院子，嚷嚷起来：“玉阳子师傅在不在呀？”“在呢。有什么事儿？”师傅从屋子里走了出来，一副高人的模样。我暗暗鄙视，平时一副高人相，到了晚上就是个老色狼。光棍冲着屋子里张望两眼，似乎是在看徐寡妇在不在。师傅轻咳了一声，光棍赶紧收回眼神，嘿嘿笑道：“嘿嘿，玉阳子师傅，我给你带来个生意。”“生意？什么生意？”师傅好奇地问。“镇上一个大户人家人死了，老惨了，我从门口路过瞅了一眼，看到一颗血淋淋的脑袋。我问了其他的人，得知那家人在镇子外面修建楼房，挖出一口棺材，听说棺材里面有一只小狐狸，负责人建议说把狐狸赶走就行了，但是这大户人家不愿意，说呀，这以后狐狸会跑来找麻烦找晦气怎么办，就叫人把狐狸给打死了。”师傅眉毛一挑：“打死狐狸的人都还活着吗？”“这个不太清楚。”“那你给我带来什么生意？”光棍嘿嘿一笑：“我和那人家说了，我认识高人，能帮他们驱邪避灾，然后就来找你了。”“不去不去。”“玉阳子师傅，你为什么不去啊？那人家说了，说只要能化解这次灾祸，就给你1万块钱报酬。”我吓了一跳，1万块钱那么多。然后仔细一想，越有钱越抠门，那家人既然能出1万块钱，说明问题真的很严重。我师傅盯着光棍看了2眼，光棍被他看得有些发怵，然后说问题解决以后，他能得到1000块钱的好处费。光棍说他都30好几了，还没娶到媳妇呢，1000块钱到手，说不定就有人愿意嫁给他了，还说这是行善积德。光棍说个不停，我耳朵都磨出茧子了。师傅却一点也不用心。徐寡妇做好了饭，便喊出我和师傅一起吃，看到了光棍眼神十分的讨厌。我和师傅没来之前啊，光棍经常来骚扰徐寡妇，但是他又担心徐寡妇把自己克死，不敢太靠近，就趁着徐寡妇出门在后面尾随。他也是个有贼心没贼胆的人，要不然也不会30几年做光棍。徐寡妇就要赶他走，光棍说明来意之后，徐寡妇一听有1万块钱的报酬，心动了。他有意无意地扯了自己衣服，委屈地说自己好几年没买新衣服了。师傅就是个见色忘义的人，在徐寡妇的软磨硬泡之下就答应了。师傅打发走了光棍，叫他去找好去镇子的交通工具。我跟师傅进了屋子，随便吃口饭，收拾一下就出门了，坐着光棍找的车赶往了镇子。1个多小时之后，到了光棍说的那大户人家，下了3轮车，光棍先进去了，让我跟师傅在门口等着。没过一会儿，一对年轻夫妇就走了出来，他们眼睛红肿，脸上满是泪痕。他们和师傅打过招呼，就引着我们进了屋。堂屋设着灵堂，正中间摆着2口棺材，应该是年轻夫妇的父母。跨进屋子，师傅扫了灵堂一眼，低声说：“好重的死气呀！看来事情没这么简单。”我仰头望着师傅，小声问：“师傅，你说什么呢？”师傅对我一笑，说道：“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如果我没猜错，还会有人死。”年轻夫妇招呼我们坐下，然后端了一些瓜子儿花生。瓜子儿花生在这个年代也是奢侈品。我是一边吃一边往口袋里装。夫妇2人过去交代一声，然后走了过来，看着师傅问道：“大师，你有没有看出什么不对？”“先把事情说清楚。什么情况都说不清楚，你这么问我也说不出个所以然呢。”年轻男子先自我介绍，和徐寡妇一个姓，
名钟杰。他边上那个年轻貌美的女子是他老婆，叫周萌。介绍过后，年轻男子就开始说了情况。他们一家3口一直都和2位老人住在一起，大约半个月前，他父母一大早出门，到了晚上才回家，搞得十分神秘。后来就跟他说打算寻个好地方，再修建一个小洋楼，给他们一家3口住。许忠杰夫妇就很奇怪，父母怎么突然想起这茬呢？许忠杰和周萌商量过后也没说什么，就同意了。他父母表现得十分高兴，第2天就找人看地方算日子，热情的有些古怪。算出日子就在昨天，谁知道刚挖了不到1米就挖出一口棺材，更怪异的是这棺材里面还有一只小狐狸。许忠杰父母知道之后就让工人把狐狸打死了。许忠杰知道以后还询问自己父母为什么要杀生，结果被自己父母给训了一顿。然而就在今天早上，许忠杰起床下楼就发现自己父母死在堂屋，脑袋都被割掉了。听了许忠杰的话，师傅掐指一算说道：壬午年4、5月辛丑日，宜动土祭祀，这是一个好日子，按理来说不会发生这样的事儿。大师，是不是我爸妈叫工人杀了小狐狸，惹怒了狐仙？师傅抬头扫了一圈，轻声说道：居士，老实告诉你，你的父母死和狐仙并没有关系。啊，不是狐仙报复，那是怎么回事啊？打死狐狸的工人还活着吗？许忠杰点点头，都还活着。是了，就算狐仙报复，先死的应该是工人才对。许忠杰夫妇2人对视了一眼，不明白怎么回事。师傅继续说道：这就希望你们好好想想，你老父亲老母亲做过什么事儿。许忠杰摇了摇头：许居士，家中死去的父母是否只剩下你们的孩子了？听了这话，许忠杰急忙问道：大师，难道我们的女儿会出事？师傅神色凝重的点点头：进屋之时，我就察觉到你屋子里有死气，死气并不是从你身上来的。许忠杰脸色大变，扫了堂屋一圈，没看到自己女儿，赶紧招呼人去找自己女儿许媛媛。因为父母的突然惨死，有很多事情要做，他忙得都忘了自己女儿了。10多个人在楼里是翻来覆去的找，我眨巴眨巴眼睛，小声的问：师傅，他们的女儿真的出事了？10有8九已经遭遇不测。师傅沉声道：啊，媛媛在这儿呢！突然之间，楼上传来一声尖叫：啊！小萌，小萌！师傅带着我上了楼，我看到许忠杰的老婆周萌昏倒在厕所门口，许忠杰也跟一堆烂泥似的瘫坐在地。我和师傅走了过去，看到了一个2、3岁的小女孩，头朝下栽在马桶里。自然，这样的新玩意儿我是不认识的。之所以知道那是马桶，是门口站着几个人说的。这几个人交头接耳，却没人上去把小女孩给抱起来。师傅进了厕所，将小女孩抱起来放在地上。小女孩面色铁青，双眼睁得大大的，很是吓人。她身体很僵硬，保持着一个很诡异的动作。师傅检查了一下她的情况，缓缓地说：溺死的。我听到这个死因，当时就吓傻了。马桶里的水不超过5杯，连只耗子都淹不死。一个2、3岁的小孩怎么可能溺死呢？我不相信师傅的话，我感觉他在骗我，同时心里也十分害怕，身子不停地颤抖。师傅叹了口气，轻声道：小远，是不是很奇怪？我点了点头。师傅解释给我听，这些事情并不是狐仙报复，而是冤魂索命，而且冤魂修为不低。许媛媛之所以会淹死在马桶里，是冤魂施以幻象，所以让人感觉掉进了深不见底的水里，死状和溺死差不多。我似懂非懂的点点头，看了许忠杰一眼，问道：师傅，他们是不是也会死啊？我师傅说道：有我在，他们死不了。师傅，他这个姿势很奇怪啊，要是按你说的他是落入冤魂的幻象，那应该是本能的扑腾，双手不应该这么规矩啊。我疑惑地问。师傅笑着摸了摸我的头：我也感觉很奇怪啊。一个50来岁的男人卷起了许媛媛的尸体抱下了楼。师傅给我好几张符纸，叫我去贴上所有的门。贴好了符纸，我和师傅一起下楼了。光棍看到了我们，立刻迎了上来，询问出了什么事儿。我没说话，师傅瞪了他一眼，叫他闭嘴。光棍很害怕师傅，乖乖的闭嘴了，回到座位上嗑瓜子了。许忠杰伤心过度，几近昏迷，他现在这个样子肯定没办法主事，只能由他一个长辈代劳。光棍就走了。许忠杰的长辈在我和师傅旁边坐下，很客气地说：道长，小道长。师傅点点头：道长，忠杰这样子你也看到了，所以有什么事儿和我说吧。我是忠杰的舅舅。那行，其他也没什么事儿，麻烦你叫人四处找找，瞧瞧有什么古怪的东西。
许忠杰舅舅皱着眉：“什么古怪的东西啊？”我也说不清，总之就是奇怪的事物，奇怪的物件，特别是许忠杰父母堂间找到了，告诉我一声。许忠杰舅舅点点头，起身找人帮忙。我见没人，小声问道：“那个师傅，是不是许忠杰的父母把冤魂给引来了？”师傅听到我的问话，只是笑了笑。我不高兴地嘟着嘴，师傅还是不说，我只能一个劲儿地嗑瓜子儿，来缓解心中的郁闷之情。许忠杰的舅舅李牧仁找了7、8个后生，里里外外地将小洋楼翻找了好几遍。许忠杰父母的房间更是翻了个底朝天，就差敲了墙壁了。找了半天，稍微可疑点的物件都没找到，李牧仁就过来告诉我师傅结果了。师傅听了李牧仁说的，一双眼睛直直地盯着堂屋里的那2口棺材，我心头咯噔一下，难道说师傅说的可疑物件被许忠杰的父母带在身上，或者说是许忠杰他们亲自放在了棺材里？李牧仁看穿了师傅的心思，轻声说道：“道长，我妹妹和妹夫换上了寿衣，棺材也是我亲眼看着人合上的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”我知道。师傅喝了口茶，点点头。李牧仁看出我师傅不太相信自己的话，也不做任何解释，走开忙碌了起来。下午到了饭点，我跟师傅正想去吃饭，就看到2个人拖着托盘进来了。其中一个人将托盘放在旁边，收拾干净我和师傅面前的桌子，将菜摆上。菜做的真不错，又是鸡又是鱼，也就是有钱人家能办出这样的菜来。道长，小道长，嘿，你们慢用。师傅点点头，等2个人走开，立刻伸手去扯鸡腿。我翻了翻白眼，遇到这么一个会装的师傅，我也是醉了。天黑了，我和师傅坐在椅子上打瞌睡。李牧仁在楼上安排了房间，让我和师傅洗脸洗脚，上楼睡觉。我求之不得呢，不等师傅发话，飞快地跑上楼去。睡到大半夜，房门被砰砰地敲响了。我揉了揉眼睛，过去把门打开。李牧仁一把抓住我的手，可把我吓坏了。他惊慌失措地叫道：“那个小道长啊，你快叫醒你师傅，出事儿了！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妹妹不见了！”你说什么？身后传来我师傅的声音。我回过头去，才看到师傅已经醒了。道长，我妹妹真不见了！听到这话的时候，我明显看到我师傅身子一颤，他猛地抬起头来，看着李牧仁喝问道：“棺材里不是许愿的尸体？”道长，你说的没错。李牧仁说这话的时候十分的害怕。我师傅听了之后，急忙朝楼下走去，我紧跟其后。在灵堂前，2口棺材，一口打开，一口保持原样。打开的棺材是许媛媛，她闭着眼，安静地躺在里头。师傅绕着棺材走了一圈，掐着几个我看不懂的手印，脸色微微变得凝重。见师傅脸色不好，我急忙走上前去问：“师傅，你怎么了？难道许忠杰的母亲诈尸了？”我心里其实也很害怕，毕竟许忠杰的母亲脑袋是缝上的，要是诈尸，那可太恐怖了。师傅随手拿起棺材盖上的3根香，师傅点燃3根香，3根香燃烧起来，白烟缓缓地升腾。可是接下去的事情却把我吓了一跳。3根同时点燃的香，有2根烧得特别快。道长，你可以想办法呀！我妹妹本来就死得这么惨，尸体又不见了，这叫我以后怎么对得起她死去的父母啊？李牧仁说着说着就哭了。师傅看了他一眼，掐指算了算说：“找7个马年出生，今年23岁的年轻后生，拿着火把在方圆500米范围之内找一下。”啊，这！李牧仁张了张嘴，一脸呆相。还不快去！李牧仁一个机灵，赶紧点头，转身飞快地跑了出去。我伸头朝着院子里望去，见到院子里搭着一个棚子，4、5个人围着火炉边喝着小酒。我很奇怪，棺材里的尸体不见了，外面人怎么没发现呢？我拉了拉师傅的衣服，小声问：“师傅，那为什么要马年出生23岁的人呢？其他人不行吗？”师傅笑了笑，说道：“小远，马儿跑得快呀。”我似懂非懂的点点头，感觉肯定要有什么大事发生。我和师傅就坐在灵堂前等消息，坐着就容易犯困。我靠在师傅身上，没多一会儿就睡着了。忽然之间，一股子冷风吹进灵堂，我惊醒了过来，瞪大了眼睛左右乱看。我回过头去，看到灵堂前长命灯灯火火苗跳动，有熄灭的迹象。我赶紧告诉师傅，师傅一看说了声不好，快步到了灵堂前。我跟了过去，踮起脚尖看了看长寿灯，灯芯很长，油也够，可是灯火却是越来越小。以前我听我爷爷说过，一设灵堂香不能断，灵前的长寿灯不能灭，香断了，长寿灯灭了，香火就断了，这说明这家可能要绝后。我害怕地问道：“师傅，这许忠杰该不会也出事了吧？”
师傅沉着脸没有回答，但是我能看出师傅很担心。灵前最忌讳的事儿发生了，哪里还有什么好事？师傅一心地挑着灯芯，不让长寿灯熄灭。可是无论师傅怎么挑灯芯，长寿灯的火苗还是越来越小。道长！就在这时，李牧人冲了进来，带来一阵风。因为这阵风，长寿灯噗的一声灭了。李牧人看到这灭了的长寿灯，脸色唰的一下变得苍白，他支支吾吾地说：“道长，长寿灯灭了。”我看到了。师傅语气有些冷，去把许忠杰叫醒，他父母没有入土为安之前不准睡觉。我和李牧人都是好奇地望向师傅。师傅补充道：“因为他眼睛一旦闭上，也许就再也睁不开了。”李牧人吓得出声尖叫，火急火燎地上楼去叫许忠杰。没过一会儿，一脸疲惫的许忠杰下楼了。师傅赶紧交代他的事。听了师傅的话，许忠杰睡意全无，缩着身子点点头。我给许忠杰搬过了一张椅子，放在2口棺材的前头。许忠杰颤颤巍巍地坐在椅子上，瞪大了眼睛。师傅满意点点头，随即看着李牧人：“你有什么事要说？”人找齐了。准备火把。另外，出门时候左手拿着3根香。你告诉来的7个人，无论看到什么都不要大呼小叫。是。李牧人点点头，转身就走了出去。师傅长吁了口气，喃喃地说：“希望能够找到尸体，也好早日让他们入土为安。”我安静地站在师傅身边，眼睛不敢眨，也不敢乱动。不要闭眼睛！我看到许忠杰眼睛快闭上了，急忙喊道。这一声把他吓了一跳。小道长，我知道了。许忠杰回答道。也就在许忠杰话音刚落的时候，灵堂里却传出砰的一声闷响。这一声闷响虽然声音不大，却把我们都惊住了，因为刚刚的闷响是从棺材里传出的。我吓得是小脸苍白，忙转头看着师傅说：“师傅，是不是起尸了？”许忠杰也是吓得面色苍白。师傅回头看了一眼棺材，轻声说：“这一声响有2个意思，一要你命主来，你爸不想死，发出声音惊走；二是他们找到你妈尸体了。”我弱弱地说道：“应该是第2种情况吧。”果然没几分钟，李牧人跑了回来，说尸体知道了，不过不是许忠杰的母亲，而是他父亲。这就奇怪了，许忠杰的父亲躺的棺材明明是放在右边的，怎么跑到左边去了？现在也没有时间想那么多了，当务之急就是赶紧把许忠杰的父亲给带回来。听李牧人说，许忠杰的父亲在200-300米的巷子里游逛，当他们看到的时候吓得够呛，但是我师傅交代过，无论看到什么都不要大惊小怪，大呼小叫的。他们倒是记在心里，不敢出声。那7个属马的年轻后生缓缓地靠近，许忠杰的父亲便停了下来，靠在墙上。7个年轻后生本打算将他给抬回来，然而无论他们怎么用力，许忠杰的父亲一动不动。李牧人这才急急忙忙地跑了回来，叫师傅去。许忠杰可怜地说道：“道长，我能不能去？”师傅看了他一眼，想了想，还是点了点头。许忠杰有些高兴，他真怕一个人坐在灵堂。李牧人在前头带路，到了许忠杰父亲游逛的那个巷子。这也幸好是在东北，晚上又冷，这才没人出门，没人看到。许忠杰的父亲正用身子砰砰地撞着墙，7个属马的年轻后生拿着火把站在几米开外，看到我师傅来了，这才放心大胆地靠过来。“道长，他太重了，我们搬不动啊！”一个年轻后生说着。师傅点了点头，拿出一卷红线缠在许忠杰父亲的腰间，另外一头握在手里打出一个结，手上比划，嘴里念叨。过了一会儿，师傅拽着红绳放声喊道：“许忠，回家了，回家吧！”说完，师傅就迈开步子往回走了。许忠杰的父亲缓缓地转过了身子，僵硬的身子直挺挺地跟在我师傅身后。看到这一幕，我不禁打了个寒战。道长真是厉害呀！是啊，他说在许忠杰家附近方圆500米能找到，还真是找到了。听他们说我师傅厉害，我也特别高兴。俗话说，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。我是我师傅的徒弟，别人尊敬他，自然也会对我好。回到了许家，师傅领着许忠进了堂屋灵堂。许忠站在棺材面前，师傅将红绳扔进棺材，结着手印，嘴里念着咒语。然后我师傅上去将棺材里的许媛媛抱了出来，放在地上，结着手印指着棺材：“躺下睡觉吧。”许忠也是听话，乖乖地走过去，爬进棺材。师傅急忙将棺材合上，对李牧人说：“棺材钉、7尺麻绳、大公鸡都准备好了吗？”“准备好了。”“拿来。”李牧人叫上一个年轻后生，一块将这些东西给拿来。我知道师傅是担心许忠起尸，所以要把棺材给钉上。
这3样东西摆在地面，师傅拎着大公鸡，刀一抹，鸡血滴在麻绳和棺材钉上，公鸡不再滴血，师傅才把公鸡给李牧人，叫他去门口烧掉。师傅抓起了棺材钉，瞥了许忠杰一眼，去门口候着，敲一下，你喊一声。喊什么？留后。好。许忠杰出去站在门口，师傅拿起锤子将棺材钉敲下去，钉起一颗钉子，绝不含糊。几个后生佩服得不行，就是他们也做到这一点。很快打进去6枚棺材钉，剩下最后1枚子孙钉。师傅拿出一根红绳系在了子孙钉上，师傅轻轻地敲了一下，棺材钉竟然很干脆的整个被打了进去。所有人都是一愣，子孙钉是最忌讳钉死的，否则对子孙后代不利。然而我师傅只是轻轻地敲了一下，子孙钉居然是直接钉死了。这许忠杰父亲是真要许忠杰死啊，要让许家绝后啊！师傅咬着牙，双目中闪过了一抹怒色，狠狠地骂道：老东西，你别太过分，不然的话老道叫你连鬼也做不成。师傅的话音落下，棺材砰的一声响，紧接着可怕的一幕出现了。许仲躺着的棺材居然立了起来，直挺挺地立着。许忠杰靠在门框上瑟瑟发抖。我师傅气不打一处来，拿出笔来，沾上地上未干的鸡血，飞快在棺材上两侧各自画了一道镇尸符，然后拎起了麻绳，在许仲的棺材上打了一个锁魂结。我十分的好奇，眼睛眨也不眨地盯着。这可是和师傅学道术的最好时机。我抬头望了望许仲的遗像一眼，可是就是这一眼，差点没把我给吓晕过去。因为我看到许仲的遗像竟然在笑，嘲讽的笑。师傅，你快看那遗像！我打了个激灵，对着师傅喊道。师傅听了我的话，立马抬头看向许仲的遗像。此时遗像已经恢复正常，看不出什么怪异了。小远，修道之人最忌讳心性不清，你要学会静心。师傅对我说道。我轻轻点了点头。师傅将立起来的棺材结在长凳上，看了许忠杰一眼，然后叫我去把李牧人叫进来。李牧人来了，师傅直接问：他们2个人的坟地选好了吗？已经找镇上吴神仙选好了，就在镇外的齐云山上。吴神仙有没有交代什么话？李牧人望着自己外甥说：忠杰，把吴神仙给你的纸条拿出来。许忠杰颤抖着掏出一张纸条，递给了李牧人。李牧人又转交给了我师傅。师傅看着纸条上的字，点点头说道：的确是个好风水，葬在那里后代有福，只不过许仲似乎铁了心要许家绝后。许忠杰身子一软，整个人瘫在地上。师傅瞅了他一眼，看着李牧人说：许仲有起事的可能，我本打算尽快让他入土为安的，然而不弄清事实真相，安葬了许忠杰也会出事。许忠杰跪在棺材前痛哭起来：爸呀，我可是你儿子呀，你为什么要我死啊？为什么呀？大家也是无奈叹气。许家可是镇上最富有的人家之一，没有想到会发生这样的惨事。李牧人情绪低落地问道：道长，你认为该怎么做呀？我也是好奇望着我师傅。许家的事儿可是我拜师以后遇到最复杂的一个情况，不只是抓鬼那么简单，这绝对是长见识的大好时机，我怎么能够错过？师傅沉默了一会儿，缓缓地说：许忠夫妇惨死的原因，他们夫妻2人是被冤魂索命，这已经是很明了了。可是到底是他们谁开罪了谁，才会遭遇这样的恶报，以至于连无辜的许媛媛也丢了命。李牧人一脸无奈：道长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。许忠杰呢？他现在的样子能说出什么来？师傅叹口气：那就再找找，无论如何也要弄清楚他们惨死的原因。还有，这件事情已经报警了吧？明天一早去镇上公安局询问一下，他们有没有查出什么线索。哎，我记住了。行吧，再仔细找找楼里楼外，一个角落也不能放过。李牧人点点头，叫上几个后生一起去上楼了。棺材上画了镇尸符，也用麻绳绑上，可是即便是这样，棺材依旧是时不时的震动，里头传出闷响声。师傅在棺材旁边，左手摁在棺材上，棺材的动静才停止住。估摸着过去半个小时，李牧人下楼，冲着我和师傅无奈的摇头。师傅叹了口气，掐指一算，抬头望着李牧人：既然这样，那就只能强行安葬了。这样吧，你去找吴神仙，叫他帮忙找4个抬棺材的抬棺匠来。道长，抬棺材我们就行啊。我师傅摇摇头：现在的棺材不比之前，已经要起尸了，
有湿气，有怨气，棺材沉重无比，况且路上也会发生意外。抬棺匠常年抬棺，各种棺材都抬过，经验丰富，有什么意外也能够及时应对。听了我师傅这些话，李牧人也明白了，点点头，随即问道：道长，什么时候可以起棺呢？让我这妹夫入土为安。凌晨4点离家，5点钟之前入土，到时候我还会做一场法事，该准备的东西你们要准备好。师傅交代道：我明白了，我这就找吴神仙。李牧人说完转身就出门。我双眼发亮，对吴神仙十分的感兴趣，能称得上是神仙，肯定是个神通广大的人，很想去见识一下。李牧人去找吴神仙帮忙了，其他人也不能闲着。我师傅吩咐他们准备好抬棺用的东西。时间过得很快，大概3点钟，李牧人带着4个汉子回来了。3个中年汉子，起码年纪40岁朝上，另外1个汉子年纪应该和许忠杰相差不多。他们显然知道怎么回事，走进灵堂，拍了一下斜着的棺材，声音低沉。4个人互相看了一眼，其中1个中年汉子对李牧人说：棺材起码有700斤，用钱得翻倍。李牧人咬了咬牙，点点头，没问题。我好奇地望着说话的中年大伯，居然这么厉害，只是伸手拍了拍棺材就知道棺材有多重。吃惊的同时，我也难以相信。我看师傅一点也不惊讶，小声地问道：师傅，这位中年大伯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师傅笑着点点头。我张着嘴巴惊呼了一声：怎么那么厉害啊？大千世界无奇不有，等你长大了，你会见识的更多。我坚定的点点头，暗暗的发誓一定要学好道术。凌晨3点半，4个抬棺匠站到了棺材前，手上不停的比划。1分多钟，他们将麻绳都绑好了，将棺材放到了地上，大概和我小腿一样粗的木棍插进麻绳里。4个人分别站在棺材两边，动也不动。道长，4点了。李牧人对我师傅说道：起棺。师傅起身，撒出一大把的纸钱，大喊了一声。话音未落，4个抬棺匠扎着马步，身子围攻，咬着牙，嘿呦的一声，沉重的棺材缓缓离地。我是小孩，视线低，一眼就看到那棺材边缘有黑色的水从边缘往下流。我吓得傻眼了，指着地上的黑水惊叫道：师傅，你快看呐！怎么了？师傅朝指的方向看去，当即皱起了眉头，看了4个抬棺匠一眼，说：走。4个抬棺匠重重的点头，抬着棺材往外走去。灵堂里和许仲有关的一切都要带去坟地烧了。李牧人扛着东西跟在抬棺匠的后面，我和师傅跟在抬棺匠的身后。走出许家院子的时候，我明显感觉到4个抬棺匠肩膀一沉。齐云山并不远，也就是1刻钟左右的脚程。然而4个抬棺匠却抬着许仲的棺材步履维艰，走的过程十分的缓慢，半个小时才走出镇子。照这个速度，凌晨5点钟之前根本不可能让许仲入土为安的。而且这一路走来，棺材里流的黑水也是淌了一路。4个抬棺匠累的是气喘吁吁，但是不敢歇息。他们抬了很多棺材，明白这个道理。这口棺材要是落地，可能就抬不起来了。好在许仲的坟地离山脚有200来米，不算多远。李牧人看着越发沉重的棺材，一脸担忧的到了师傅旁边问：道长，这会不会出现意外啊？师傅摇了摇头，叹了口气：走一步看一步吧。许忠杰无精打采的走着，爬上山的时候还差点摔倒。李牧人无奈的叹口气：道长，到了。师傅点点头，吩咐李牧人上去挖坟墓，3尺深7尺长，不能多也不能少。李牧人没有说什么话，忙碌起来。凌晨5点钟越来越近，墓穴才挖了2/3。4个抬棺匠咬着牙抬着许仲站在一边，双腿都在打颤。师傅清楚这其中的难处，让他们再坚持一下，很快就好。李牧人他们放下了锄头铲子，用尺量了一下，确认无误之后，师傅赶紧让4个抬棺匠把棺材放入墓穴。棺材缓缓地放了进去，忽然意外发生了，砰的一声，绑着棺材那麻绳断掉了，棺材一头重重地掉了下去。突如其来的情况让他在场的所有人心头都是一颤。师傅叹了口气，大步地走上前去，摸出2道纸符贴在了棺材上，见到棺材没有动静，才敢让抬棺匠继续放。小远，师傅叫我干什么？你和李牧人他们一起将他的桌子安好，铺好法布，摆好香鼎，准备开坛做法。我看着师傅嚷嚷，法坛摆好了，从地上拿起了香烛点燃，香蜡插完，师傅取出5只小旗子，对应5行之位，围着许仲的棺材插了一圈。师傅刚插好，棺材就剧烈抖动起来，钉死的棺材钉冒了起来。看到这个情况，师傅大手一挥，让所有人都退后。左右两边6枚棺材钉彻底冒了出来，掉在地上，唯有中间的子孙钉一点动静没有。
师傅往前一步，感觉一股湿气从棺材里渗透了出来，心里也是吃惊不小。砰！棺材盖飞起，许仲的嘴角2枚长长的犬牙探出，在手电光下泛着寒光。他的脸庞萦绕着黑气，指甲也长出了7、8公分。许仲已经尸变了。许仲前，退后！突然，师傅一声大喝，话音未落，棺材中穿着寿衣的许仲猛地弹了起来，双脚伸开，不停地朝前戳着。师傅掏出一张镇尸符贴在了许仲的面目，许仲立刻停了下来，不动了。可是半分钟不到，镇尸符猛地燃烧起来。看到这一幕，师傅脸色一沉，暗道：只怕不是尸变这么简单。我缩着小小的身子，看着许仲，双眼充斥着恐惧。师傅跳到法坛前，抓起了一把五谷撒了出去。许仲躲开了，吐出一口黑气，嘴里发出野兽般的低吼。师傅拿起桃木剑，朝着许仲心口刺去。许仲的双腿跟安了弹簧一般，一蹦3尺高，直接从我师傅头上越过，奔着坡下的许忠杰蹦了过去。道长救我！许忠杰脸色苍白，双腿好像灌铅了似的，一动不动，看着自己死去的老父亲蹦跳而来，惨声大叫。师傅几个大步冲上前去，伸手抓住许仲的寿衣。许仲猛地一回身，双臂横扫过来。师傅也是厉害，手臂一抬，硬是将许仲双手挡了回去。许仲嘶吼了一声，转过身，双臂朝着师傅戳去。师傅一边做法一边往后退。我从2个后生之间挤了出去。李牧人急忙说：萧道长，你要干嘛呀？帮我师傅对付许仲。说完，我挣脱了李牧人抓着我的衣服的手，跑到了法坛之前，拿起了桌上的红线，二话不说就解开裤子。师傅曾经对我说过，童子尿阳气重，对一般的妖魔鬼怪很有用。我也不管脏不脏了，直接把尿撒在手里的红线上，系好了裤子，拿着红线跑到李牧人他们面前：快去帮忙，用红线缠住许仲。这有用吗？李牧人他们很是怀疑，毕竟我才多大呀，身高才到他们腰，我都快急哭了。有用，真的有用，师傅教我的。试试吧。李牧人接过了红线，朝着许仲冲了过去。红线接触到许仲，立刻火花四溅，许仲更是发出凄厉的吼叫，令人不寒而栗。李牧人他们用红线缠住了许仲的双手。我师傅看到这机会冲了上来，一脚踹在许仲腹部，许仲顿时倒在地上。师傅捏着指诀，手指擦过桃木剑，一跃而起，想彻底结束许仲。许仲脑袋一偏，龇牙咧嘴的咆哮。这后生吓了一跳，松开了手里的红线。许仲趁势一滚，就在这时，师傅落地，桃木剑插进了洞土里，咔嚓一声，桃木剑断了。还拉着红线的李牧人傻眼了，他们也赶紧松开了红线，起身而逃。我看到李牧人他们居然松开了红线跑了，忍不住骂了一声。师傅往后一跳，躲开了许仲。李牧人他们虽然松开了红线，但是红线在许仲双臂上缠绕了好几圈，并没有掉落。师傅眼疾手快，拉过红线缠在了许仲的双腿。许仲蹦蹦跳跳，龇牙咧嘴，声音嘶哑而低沉，冰寒刺骨。天雨霖铃，地树灵君，兵兵百万，众飞灵，击击如律令。师傅掐着手印打在许仲的身上，顿时出现了一个窟窿。师傅一声冷哼，跳到法坛之前，拿起另外一柄木剑，一道灵符贴了上去，随后直接刺进了许仲的身体。我看呆了，感觉师傅好帅，却有些奇怪。师傅以前可是老厉害了，怎么对付尸变的许仲那么费劲呢？想了想，我忽然恍然大悟，师傅这是在教我呢。师傅刺了一个窟窿，许仲记得是大吼了一声，也不能靠近我师傅。10多分钟过去了，许仲浑身被师傅刺了不下20-30个窟窿，乌黑的水不停地流出。师傅眼看差不多了，使出一招厉害的道术，将许仲打倒在地，手中的木剑一挥，插进许仲的心口，捻出一道符纸，随风一抖，落在了许仲的身上。轰的一声，许仲浑身冒起了大火。许仲还没死透，时不时的发出一声惨叫，烧了几分钟，彻底没了动静。师傅上去踢了一脚，然后对李牧人说道：过来帮忙啊，将他弄进棺材里去，然后就可以封棺了。来了。李牧人和2个后生慢慢的靠了过来，看到许仲已经烧焦了，这才放心下来，一起把许仲搬到了棺材里去。然而就在盖棺材盖的时候，许仲的手突然伸了起来。妈呀，还没死透啊！一个后生吓得大叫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行了，这是身体自然反应。师傅说了一声，捡起了6枚棺材钉，封死了棺材。几个后生盖土的时候，师傅看着我问道：小袁，刚才谁在红线上撒尿？我小脸一红，弱弱地说：师傅，你怎么知道红线上有尿啊？你闻闻，一手尿骚味儿。师傅，是我撒的尿，你以前不是教过我吗？说童子尿阳气重，可以对付妖魔鬼怪的。
我小声说道。听了这话，师傅一笑，一猜就是你小子，他们一个个眼角大开，眉毛浓密，一看就不是童子。师傅，你那么厉害，你长大就知道为师为什么这么厉害了。我切了一声，然后问道，师傅，你以前对付妖魔鬼怪那么厉害，这次怎么消灭许庄那么麻烦呢？你觉着呢？你是不是在教我呀？你以前说过，把一本书翻烂，不如亲自和妖魔鬼怪较量较量。我看着师傅认真的说道，你明白就好。师傅，我以后一定是好好学习法术，绝不给你丢脸。为师相信你。我跟师傅说话的时候，李牧人他们将和许庄有关的东西给烧掉，熊熊大火驱逐周围的寒气，把众人的脸庞映得发红。凌晨6点多，东西都烧完了，火堆也渐渐的熄灭了，我们才离开了齐云山，返回了许家。许忠杰还是和之前一样无精打采，走路都是飘的，唯一的区别就是他的脸更加苍白，白如纸。回到了许家，进了灵堂，师傅问了留在这里的其他人，我们离开之后有没有发生什么怪事儿？他们都说没有，师傅也稍微的放宽心了。李牧人上了楼，没一会儿便拿着一个信封下来了，给了抬棺匠。我看见抬棺匠打开信封看了一眼，满意的点点头，心里想到肯定是钱。抬棺匠和李牧人说了一声，转身离开了许家。我拉了拉师傅衣服，小声的问道，师傅，咱们什么时候才能拿到钱呢？师傅没好气的瞪了我一眼，你小子惦记着钱做什么？在这里有吃有喝的不好吗？师傅，你不想许寡妇吗？我半开玩笑的说。找打！师傅一脸愠怒，抬起手打我。师傅，我错了。我立刻抱着脑袋嚷嚷道。李牧人走上来对我师傅说，等事情一结束就把钱给我们，而且加倍。听到这话，我心里乐开花了，掰着手指头数了起来。道长，这钟杰应该不会有事了吧？李牧人和师傅闲聊了两句，突然问道。师傅沉默了一会儿，看了眼许忠杰母亲的棺材，对李牧人说，许忠已经不能杀他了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还是看看你妹妹的尸体。我妹妹也可能会尸变？看过才知道。李牧人考虑了一会儿，点点头。那就按道长说的开棺吧。因为棺材上还没钉上棺材钉，很容易就打开。几个后生伸头看去，脸色一变，颤抖地说，道长，尸体发福了。我跟师傅走了过去，我双手搭在棺材边上，踮着脚看进去。许忠杰的母亲脸上尽是褶皱，上嘴唇两边微微凸起，师傅伸手翻开他的嘴唇，两枚1-2公分的尖牙立刻露了出来。李牧人呆呆地望着自己妹妹的尸体，眼中露出了哀伤，喃喃地说，到底是造了什么孽呀？道长啊，怎么办呢？一个后生害怕地问。我师傅不说话，好一会儿，他望着李牧人说，为了防止意外，我建议立刻将你妹妹的尸体烧掉。你也看到了，她已经长出了僵尸牙，要不了多久也会像许仲一样。对呀，我小鸡啄米般的点着头。我师傅是为你们好。动了，他动了。李牧人还在犹豫间，一个年轻后生突然叫了起来。后生突如其来的叫声把我吓了一跳，我扒着棺材边缘望了一眼，李牧人的妹妹放在两边的手竟然搭在了小腹上，我赶紧拉了师傅一下。师傅，真动了。师傅望了一眼，若有所思。李叔啊，你听道长的吧，许仲说的诈尸的场景你也看到了，老恐怖了。几个后生纷纷劝说李牧人。李牧人长叹了口气，随即呼吸变得无比沉重，做下了沉重的决定，听道长安排。我师傅点点头，让后生去找些柴油朱砂来。我这就去。师傅偏头看着站在身边的后生，小伙子，刚才做了什么？后生一脸茫然。道长，你说什么？李牧人的妹妹尸体虽然发福，但还没到诈尸的地步。刚才是你把他的手放在腹部的吧？听了师傅的话，后生瞪大眼睛。道长，您真乃神人呐！待会儿买来朱砂，好好洗洗手。师傅云淡风轻地说了一句。后生身子一哆嗦，吓到了。我偷笑了一声，师傅这是欲擒故纵，故意吓唬这个后生呢。李牧人妹妹到了诈尸边缘，身上带着淡淡的湿气，后生抓了抓她的手，也沾染上了一些湿气。后生年轻阳火旺，湿气不会对他身体造成什么伤害，但是我肯定不会告诉后生，谁让他躲手呢？后生盯着自己的手，突然哀嚎了一声，左右拍了拍。哎，你说我怎么这么贱呢？哎呀！嘣！棺材里突然传出一声闷响，把所有人吓了一跳。手掌拍得发红的后生目瞪口呆，颤声说道：“道长，不是我呀！”师傅轻声一笑，这一下可把后生搞糊涂了。李牧人他们把东西带了回来，师傅便叫后生将棺材绑好，抬到院里，打开了棺材盖。众人吃惊地看到李牧人妹妹的手指甲越来越长，尖牙也是露出了嘴角。朱砂！
李牧人把2包朱砂递了上来，师傅把其中的1包放到先前的后生手里，后生攥着拳头，表情十分的无奈。李牧人微微皱眉：“道长，做什么呢？”“没事。”师傅答了一句，看着后生说：“小伙子，我可是为了你好，你可要想清楚，万一出了什么事儿，可不要怨我。”后生挤出一副比哭还难看的笑，把朱砂塞进他嘴里。后生哪敢不照办呢？还没发生什么事儿呢，已经被师傅的话吓得是心惊胆战。他小心翼翼地捏开了李牧人妹妹的嘴，把朱砂往他嘴里倒。什么事都没发生，后生却已经是满头大汗。柴油倒在李牧人妹妹的全身。噌的一声，棺材里燃起了火来。几秒钟之后，棺材里传出了凄厉刺耳的惨叫，听得大家头皮发麻，鸡皮疙瘩掉了一地。没人搭理，因为除了我师傅没人敢呢。就这样烧了10来分钟，李牧人的妹妹就烧得没人样了。一个后生壮着胆子往前走了2步，伸长脖子去看，只看了一眼，说：“和许仲书差不多。”话刚说完，一只手突然搭在了烧破棺材的边缘。妈呀！后生一声惨叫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师傅走了过去，把李牧人妹妹的手放进棺材里，仔细检查了一下她还有没有诈尸的可能。过了一会儿，师傅交代李牧人重新打一口棺材，中午让他入土为安。李牧人只好点头答应照办，不敢出一点差错。舅舅，你来一下。就在这时，许忠杰的媳妇儿周萌的声音传来。没一会儿，他拿着一个细长的黑匣子走了出来。“道长，你看一下。”师傅打量一下黑匣子，说：“这是什么东西？”李牧人轻声道：“道长，小萌告诉我，我妹妹、妹夫和忠杰他们俩商量在修一栋小洋楼那天，就好像是抱着这个黑匣子神神秘秘的回来的。”当真？我也很吃惊。李牧人说的要是真的，黑匣子里面装的很可能就是夺走许仲夫妇性命的凶手。一想到这儿，我看向黑匣子的眼神就变得很紧张。“哪儿来的？”“小萌，你出来一下，把情况和道长说一说。”李牧人朝着灵堂喊了一声，周萌走了出来。他虽然休息了很久，但是脸色依旧很苍白。许媛媛的死对他打击太大。师傅看了他一眼，说：“说什么情况？”周萌缓缓地说道：“道长，这个黑匣子好像就是爸妈带回来的，但具体是什么物件我也不太清楚。先前你们烧尸体的时候，我就听到床底下传出砰砰声响，害怕得紧。声音没了，我才鼓起勇气翻下床，就找到了黑匣子。”“凌晨5点的时候，怎么没有听到声音呢？”周萌想了想：“好像也有，我当时睡得迷迷糊糊，没怎么在意。”“无量天尊！”师傅看了李牧人一眼，说：“这个黑匣子就是我让你们在楼里楼外要找的古怪物件。”“什么？”李牧人大吃了一惊。“小萌他们的房间我们也找过呀，并没有发现呢。”听到这话，师傅也没说什么。周萌的样子不像说谎，他也许还有其他的隐情。李牧人望着坐在门口的许忠杰，低声道：“道长，会不会和忠杰有关？”“行了，他现在失魂落魄的样子，也说不出什么来。”师傅淡淡的说道：“打开黑匣子，瞧瞧里面是什么玩意儿。”黑匣子很简单就打开了，众人看到只是一幅画，显得略微失望。然而我师傅却是一脸凝重：“好重的邪气呀！这幅画不是善物。”说话间，师傅展开了画卷，画上是一个犹抱琵琶半遮面的绝美女子，美得不可方物。我看到李牧人他们的眼睛都直了，不停地吞着口水。“啊，师傅，你快看，许仲！”我叫了一声，指着画卷下方。师傅拉上去一看，赫然发现这里还有2个小人儿，然而小人的样子完全就是许仲夫妇。李牧人的脸色唰的一下变得苍白，指着2个仆人打扮的小人，惊惧地说道：“道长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”其他人也是呆若木鸡，说不出话来。师傅没有回答。过了一会儿，师傅说道：“我知道先前焚烧尸体时黑匣子为什么会震动。”“怎么回事啊？”师傅叹了口气：“你看到这2个和许仲夫妇一模一样的小人了吧？”众人点点头。许仲夫妇的魂魄就在小人里头，魂魄与肉身相连，人死之后魂归于地府，肉身是留在人间的唯一念想。对着尸体讲话，魂魄能够听得一清二楚。听了师傅的话，周萌哭啼起来：“怎么会是这样？”“小萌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”李牧人厉声喝道：“求求，我真的不清楚。”
周萌伤心不已。我指着漂亮女人问：“师傅，这个漂亮女人是谁呀？为什么许仲夫妇会成为她仆人呢？”小远，这幅画可不是好东西，有勾魂吸魄的作用。师傅盯着画上的漂亮女人，缓缓地说道：“我怀疑许仲夫妇就是被她所迷惑，甘愿为奴为仆。”一个后生提出异议：“道长，许仲书为他迷惑，我们还能够理解，可婶儿是一个女人，怎么也会被迷惑住呢？”师傅没好气地瞪了一眼那说话的后生：“你小子胡思乱想什么呢？”后生急忙摆手：“我可什么都没说。”死者为大，他就是真的想到了什么也不敢说出口。都是男人，别藏着掖着。我扬着小脑袋嚷嚷道：“师傅，你快说怎么回事啊？”师傅指着画上的漂亮女人说：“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这个女人是一只厉鬼，被人封在画中。她迷惑人，舍弃肉身进入画中，或许是为了离开画卷。”我吃惊地张大了嘴巴，为了离开画卷就杀人，这简直太可恶了。师傅叹息不已，说：“这就是人性啊。”我听不明白师傅的话，歪着脑袋思索着。哎，道长，画上女人笑了，笑起来更美啊！师傅怒目而视：“你们也想找死吗？”几个后生急忙摆手。画上的人虽然漂亮，但是他们可不想为了多看两眼而丢了性命。周萌对画轴的事是一无所知，但是黑匣子为什么会跑到他们的房间里去呢？这事只怕要许忠杰才能够解释清楚了。我觉着许忠杰肯定是有事情瞒着我们没说。李牧人叹了口气，哀求道：“道长，有没有办法把他们的魂魄弄出来呀？他们的尸身已经被烧了，魂魄要是再没了，就真的什么都没了。”我师父对李牧人说：“能不能出来在于他们，不在于我。”什么意思啊？他们愿意出来，我略施法术就能搭救；若是他们执意留在画中，就算是我也无能为力。可要怎么才能知道他们愿不愿意出来呀？李牧人焦急地问。师父想了想，说他有办法。经历了这件事儿，我越来越感觉师父神通广大，忽然间就不反对他跟徐寡妇在一起了。师父和徐寡妇在一起肯定是有他的意思，也许是为了生个孩子。师父又让李牧人去弄了一只鸡，放了一碗血，师父兑上朱砂，然后用笔在符纸上书写了一个走字。接下去我眼睛都不眨一下，想知道师父怎么会询问画里的许仲夫妇。师父捏着指诀，右手中指、食指伸直，左手握着右手手腕，朝着画卷上符纸一点，大声喝了一句：“吃！”神奇的一幕出现了，画卷上竟然出现了一个小小的漩涡，将符纸给吸了进去。众人看的是瞠目结舌，说不出话来。师父就保持着先前的动作，大概过去了3分钟，符纸被送了出来。师父看了我一眼，急忙伸手把符纸给扯了出来。符纸上面写着2个猩红的扭曲的大字：“不走。”他看了一眼，对李牧人说道：“徐仲夫妇不愿意出来。”李牧人脸色惨然：“他们就这么喜欢在画卷里面吗？”“他们的心智都被画卷中的厉鬼所迷惑了。”“道长，你觉得该怎么办呢？”师父沉吟了好一会儿说道：“这幅画面太邪门，无论如何都不能留。这样吧，去找些桃木枝来，将画卷烧毁。”李牧人立刻走开了。他们好久才抱着桃木枝回来，师父让他们把桃木枝放在地上点燃，将先前兑了朱砂的鸡血洒在上面。师父将画卷扔进了火堆，本来就漂亮的女人在火焰的灼烧下，脸庞扭曲，双眼流出了鲜血，样子十分的阴森可怖。我感觉她肯定很难受，肯定在惨叫，但是却听不到一点声音。画卷在焚烧中不断地冒着黑气，这黑气让人感觉冰冷刺骨。李牧人他们很害怕，缩着身子远离火堆。师父，孩子，女鬼怎么突然抱着个孩子？我忽然注意到女鬼怀里抱着个孩子，先前还没有呢。身子一哆嗦，急忙告诉师父。师父眯着眼睛看去，片刻他缓缓地说：“这孩子应该是许媛媛的魂魄。”说完，师父咬破手指，滴在火堆里。突然，画卷之中传出一阵女人的刺耳惨叫，那声音嘶哑凄厉，如乌鸦嘶鸣，寒入骨髓。然后画卷就缓缓地溢出了猩红的鲜血，在画卷上流开，一个充满了怨气的死字缓缓出现。我师父看到这个死字，双目之中闪过了怒火。皮肤汗数，自讨苦吃。师父抽出一道纸符，飞快念起咒语：周天世界，炎炎世风，与神聚合，与道俱通，积极较劲，斗汉张扬，河神不服，河鬼不从，星雷咒。轰！符纸飞起，悬在火堆之上，
忽然间一声晴天霹雳，一道胳膊粗的闪电从天而降，劈在了画卷之上，同时响起了4道惨叫，几秒钟之后烟消云散。悬着的纸符掉在了火堆里，无情的焚烧了。师傅冷哼了一声，在老道眼中没有半途而废的事，既然做了就要坚持到底。我也不知道师傅和谁说话，我刚想问师傅，就在这时紧闭的门打开了，一阵冷风吹了进来，直冲火堆而去，卷起的火堆里被烧得残破不堪的画卷远远地飘走。然而师傅没有追去，只是远远地看着。我急得跳脚，焦急地嚷嚷道：师傅，画飞了，快追呀！师傅却告诉我，有人有心将画带走，追不上。我唉声叹气，画中女鬼那么厉害，肯定没死透，以后要是找自己报仇，那该怎么办？我扬着脑袋望着画卷飘走的方向，只是这样一幅画却害得人家破人亡，我心中不是滋味。这一夜发生了很多事，但是好在事情已经结束。师傅过去和李牧人说了几句，李牧人便告诉周蒙，周蒙点点头，回身进屋上楼，没多一会儿拿着一个厚厚的信封下来。我看到这封信的时候眼睛都亮了，钱呢，好多钱。周蒙恭敬地把信封递给了师傅，师傅满意的点点头，目光盯着坐在门口的许忠杰许久，才对我说：小远，事情已经结束了，咱们打道回府吧。师傅，快让我看看有多少钱。我费力地抓着师傅的手去抢手里的信封。小兔崽子，干嘛呢？师傅，你注定就是个穷鬼，不能放太多钱了，给我吧，我给你保管。听了我的话，师傅嘴都气歪了。我俩是打打闹闹的回到了徐寡妇家，却瞧见了房门紧闭。我奇怪了，难不成徐寡妇没有起床？我跑过去伸手敲门，门却一下子开了。我进去找了起来，却发现徐寡妇倒在了灶台前面，面目狰狞，七窍流血。师傅！我发出一声长啸。师傅唰的一声窜了起来，他检查了一下徐寡妇的情况，忽然白眼一翻，昏了过去。师傅一倒，我立刻没了主心骨，手足无措，不知该怎么办好了。我先把师傅拖到外边，然后跑出去到村里去叫人。村民们看到徐寡妇死了，交头接耳。我看到他们一个个面带笑意，似乎是很高兴。是了，徐寡妇命中待客，已经在他们心中根深蒂固。好了，现在徐寡妇死了，他们的确松了口气。不过还是有人去镇子里找来了警察，开始调查徐寡妇的死因。我和师傅昨天一直都在镇上大户人家，有不在场的证据，但是警察说要配合调查，还是将我师徒2人带回了镇子的警局。我和师傅一直在警局里待了3天，期间警察是连番审问，我和师傅都是一样的话。第3天，李牧人到了警察局，和警察在办公室里谈了很久，出来之后我和师傅也被放了。出了警局，师傅望天叹息了一声：哎，小远呐，等你小学毕业，我们就可以离开这个是非之地了。李牧人站在旁边也不说话。过了一会儿，师傅跟他说：李居士，这次多谢你了。道长，客气了。人言可畏，3人成虎。我和师傅回了村子，村民们都以为我们是杀人凶手，人人自危，就算遇到怪事也不找师傅帮忙了。我据理力争，跟他们吵个不停。师傅什么话也不说，只是默默地听着。1传10，10传100，到了最后，附近几个村子的村民都不相信我和师傅了。我和师傅所过之处犹如豺狼过境，所有人都躲得远远的。我们在此地可以说是步履维艰，但是为了我能顺利的小学毕业，我和师傅都咬牙坚持。1年半以后，我小学毕业了。就在这一天，我师傅收一个信封，信里只有一个字，一个带着浓郁怨气的死字。师傅只是对我说了一句：报仇的来了。师傅把信烧了，带着我离开了村子。我们走远了之后，村子里居然响起了鞭炮声，我忍不住流出眼泪，心里十分的委屈。村子里的人俨然是把我跟师傅当成灾星了。师傅摸了摸我的脑袋，安慰了我2句，我擦干了眼泪，回头望了村子一眼。我和师傅到了车站，买了火车票去另外一个地方。在这个地方我读了初中，这3年我更是用心的学习道术，面对一些小鬼，我已经能够应对自如了。